今天我们要去看的是杭州的一个200平大平层，家里有丁满、手工猫，还有1000条鱼，简直是丁克快乐屋。哪个瞬间让你决定说我不想生小朋友？所有的瞬间。哇，这也真的超级好。这个地方就是杭州 CBD 嘛 ，CBD 的200平大平层，开挂。它是你童年的房子哦，对对对。那现在房间的功能需有改变吗？原本呢这边是餐厅，然后这边是客厅，看出去到了原本的厨房。哦，就相当于已经整个方向都换了。对，因为我家全部都是承重墙，隔断完全都没有动。你家连书都是按颜色来放的。后面的这个书架其实是做出来的，是木头搭的，然后外面涂了乳胶漆。这种它不会容易承重性不太好吗？哦，不会，木工师傅直接坐在这个上面跟我说，你看可以承重好多人。这个椅子也很特别。这个中古椅其实是我给我先生的礼物，他是1991年生的，然后这把椅子也是1991年生产的。哇，这也太浪漫了吧！只有我们女生会觉得浪漫，他觉得哎，好像也不是很有用的样子。这个位置你是做了一个挂画系统，当时我就想说，能不能把这个白墙利用上，就类似像那种博物馆一样的，把我喜欢的画呀，全部都放在上面。那2个盘子是我收藏的中古盘子，一个是小猫的，一个是小狗的，哈，也是动物。是，你真的很爱动物。然后这个就是你爱的另外一个东西，椅子啊，对，椅子，然后还有灯具。这个是索奈特的原版的画，然后那个是包豪斯的。这个是2幅清代的挽袖，就是当时他们袖子剪下来做的这个画。这真的，我来到了什么博物馆？为什么一直没有来接客？猫胆子非常的小，它就是很害怕人。我之前有在一个猫咖打工过一段时间，然后那个猫咖其实对猫也不是很好，主要以流量为主。然后很多猫就会有生病啊或者怎么样。然后它是因为1个小时之内咬了4个人，需要给它一些就是处理。所以说我就不忍心把它带回来了。属于你在猫咖里面救助回来的那个。对对对，我花了3个月的工资。这是我们家唯一一个走廊嘛。我住在这里的时候，每次走这个走廊，我就觉得这个走廊暗暗的，就想说怎么样能把外面的这个光引进来。我就在这里做了一扇可以移动的门，包括这个舷窗的设计也是，就是也想引进一点采光，就可以透光了这样。对。你有数过有多少条吗？啊，完全没有数过。这个是我养的孔雀鱼，养它的乐趣其实就是生鱼。生鱼？对，你看这个，这是小鱼苗吗？对，这是1个星期生的。你会把不同的时期的小鱼放在不同缸里？是的。怎么会这么专业？我原本就是兽医专业嘛，当时我妈想让我去学酒店管理的，我说学不了一点，不想跟人打交道。这边是2个雨林缸，放的是结角手工，这个比较看得到人。对，斑斑比较爱营业。这个住的是西西，西西躲起来了。哀公，对，他是1公，他比较呆呆的。西西非常的聪明，他们是有自己的性格的。对，非常有性格。他们很喜欢躲在这种缝隙里面，这样能给他们安全感。西西是我养的第1个，它晚上还有的时候会叫，就是会像小鸭子那样叫，嘎嘎嘎嘎嘎那样的叫声，就还蛮搞笑的。这个位置其实我觉得还蛮特别的。飘窗改造大法来了。因为这边原本是飘窗，整一个窗户其实是封死的，然后现在飘窗变成了阶梯，这个地方变成了一扇门，就可以去到阳台那儿。是的，是的。这3个房间现在分别是什么功能呢？红门是工位，黄门是秋秋的房间。你看他现在就在疯狂的喊叫，孩子大了我也管不了了。那你家养这么多宠物，收拾起来应该也比较麻烦那种。有的时候会猫毛满天飞啊。但是我看你家其实还是蛮干净的，是我每天用扫地机器人。没有，扫地机器人的话，我家猫会害怕，都是用的吸尘器。你用的是哪一款呢？我用的是有望的，然后它吸猫毛、吸猫砂都很轻松，因为它吸力很大。这个头上会有一个绿光，哪里没吸干净也可以看得很清楚，地刷也不会缠毛。它需要经常充电什么的吗？哦，不用，它续航完全是够用的，它一次性吸200瓶完全没有问题。类似像这种画框啊、书柜啊，会有很多角落很刁钻嘛。它配了一个缝隙刷，吸起来很方便，拿着也不会很重。这种还挺好的，因为像扫地机器人打扫那种细节的地方还是蛮有难度的。所以说选家电也需要抠细节嘛。一般吸完了之后，只要放回基站，会自动集成，集成待3个月丢1次就可以了。是一台能够自我管理的吸尘器。我才发现这个位置是你们家所有卧室最中心的位置。当时这个房间是我住的嘛，爸妈把这个最中心的位置留给了我，然后我现在把这个位置留给了宠物们。你没有想过未来可能会有小宝宝之类的？哦，完全没有想过，我丁克，我不要孩子。哪个瞬间让你决定说我不想生小朋友的？所有的瞬间，所有的瞬间。对，我可能从小就是一个不喜欢人的。
飘窗改造大法又来了。就是你看到我们家马赛克，你就知道飘窗来了。要上台阶才能上床。当时这一块全部都是飘窗，这么大一块有1.5米，就超浪费。所以我在说，那还不如就直接把整个地台延伸出来。你直接变成了落地窗。对，每天醒来这个景观还是蛮好的。就原本这个地方是有一个推拉门，是一个 U 型的厨房。看得出来你真的很喜欢中古椅了啊对，6把不一样的。是的，而且我发现你们家的这6把椅子分别就是你们家的这个3原色。对，就是冲着这个颜色买的。当时这个空间的设计是我先买了椅子再设计的。我跟设计师说，这6把椅子给我用上。哦，这里是厨房吗？对，关上我完全看不出这里是有空间的。这个门其实是一个柜门，就感觉好像这是一整个整体。哦，这个就是你们家著名的那个绿色岛台。对，这个下面现在是储存的什么？这个是洗碗机，需要很花时间。对，这个当时就是设计师拿那个3D 建模，全部都建好了，包括这个缝要多大呀，几块呀，几个弧形砖呀。哎，这个是？对，这个是燃气管道。哦，你把燃气管道外露了。对，因为它没有办法装起来，所以说我就只能放大缺点。很多人会说，这是什么引体向上的支架？之前其实有在账号上看到，就是你把这个房子起名叫 The Moon House。对，是为什么呢？我看到了个椅子，它叫 How High the Moon。是我感觉就是梦寐以求的椅子。然后呢，我就想说，像这种艺术品，设计师都会给他们取名字嘛，就感觉它好像有生命了一样。如果我的家也有名字，它其实也是我内心的一部分的延展，它也跟我有了很多连接。你把你所有喜欢的东西珍藏在这里面，然后这里面有你爱的人，有你爱的宠物们，可能对你来说就是 The Moon。对。所以我真的觉得好浪漫，浪漫主义。对，那我们今天探究到这儿结束啦，谢谢月月，希望我们都能够找到那个 The Moon House 吧。拜拜。